打开微信，扫码进群，与车友大 V 开启热聊。大家好，新一期的硬派越野车巡礼，今天呢，我们来看2019款小改款的江铃福特撼路者。我们今天拍的这是一款四驱七座的顶配版本，指导价358800。新款车型的主要变化都集中在前脸，格栅从原来的两幅变成了现在的三幅，而且加了一些竖条的装饰，所以整体的效果是比老款稍微精致了一点。其实撼路者是有一些这种中网的改装件的，可以改成那种猛禽的风格，也就是熏黑的中网中间一个很大的福特 logo， 那整体的那个视觉效果还是挺好的，售价大概是500-600块钱吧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参考一下。其他的地方包括整个的车身侧面啊，还有车尾的部分就和老款一模一样了，没有任何的变化。我来说几个细节的地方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撼路者原厂的发动机底护板是纯钢材质的，我觉得这个对于一款硬派越野车来说是非常好的，它能够很好的起到一个保护的作用。第二点就是撼路者的前杠，原厂前杠内部的空间是非常大的，也就是水箱到中网之间的这个距离，所以说呢，您就可以安装一个隐藏式的绞盘，可以不用破坏前杠，日常验车也不会受到影响。第三个来看它的轮圈，我们这是一款顶配的车型，用了一个20英寸的轮圈，轮胎的尺寸是265/50R20。这个轮圈的样式呢，是一个新的多辐条的样式，视觉效果还是很好的，日常用完全没问题。那如果说我不用去重度的越野，平时只是走一些轻度的越野路，那我也想换一个越野轮胎，这个尺寸呢可选的产品不太多，固铂是有265/50R20这个尺寸的 AT 胎的 AT3， 所以说大家如果想买可以参考，一条的价格大概是1600左右。那如果说您想玩一些重度的越野和穿越的话，这个轮胎尺寸就不合适了，因为50的扁平比太低了，那只能换小尺寸的轮圈。它原厂是有17和18英寸轮圈可选的，而且对应的尺寸的这些 AT 胎或者 MT 的泥地胎产品都很多，但是呢，这些原厂轮胎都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的负值太小了，这就造成呢，这个轮胎都是陷在这个轮拱里的，尤其是从正后来看这个车，你就会感觉有一种头重脚轻的感觉，这轮子都特别窄，这轮距。所以说我建议大家最好是买回去想玩越野，那就自己换一个负值的轮圈，大负值的轮圈，让这个整个的轮距稍微加宽一点，所以说也让这个整体的视觉效果会更好。接下来呢，咱们看看悬架的部分。其实撼路者原厂的这个悬架高度是非常高的，尤其是从车身侧面看的时候非常明显，这个从轮眉到轮胎这个距离呢有接近2拳，所以说您买回去之后这个悬架的部分其实是不太用改装的，基本上一个中度的越野都能满足了。那如果说你想改的话也没问题，对应的改装件也是有的。我觉得推荐给大家性价比比较高的一个改装件就是 OME 的那个套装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大黄简，一套大概是4000-5000块钱，就撼路者的这个套装就 OK 了，一个2寸的升高。那最后呢，我再说一下这个踏板的问题，因为撼路者原厂大家能看到是有一个很宽很大的踏板呢，这个日常用啊，上下车踩着是很舒服的，但是您一旦到了野外的环境下，尤其是在一些大坑交叉轴或者说是大块碎石的路段，这个踏板我觉得是很大距离上是会被损坏的。所以说呢，大家如果是原厂状态下出行越野的道路，一定要小心踏板的问题。好，那外观的基本情况就是这样了，咱们接下来看看内饰。新款车型的内饰跟老款基本上是完全一样的，没有任何变化，整体的风格呢还是比较朴素的，做工还 OK， 但就是这种豪华感和质感稍微差了一点，看起来不太像是一款30万左右的车。当然了，这也是福特产品一贯的风格吧。我们来看看配置，我们这是一款顶配的车型，主动安全配置像车道偏离预警、车道偏离辅助、自适应巡航还有主动刹车全都有，这点非常好。舒适性配置呢，前排有座椅加热，还有无钥匙进入、一键启动啊，这些是全都有的。那其他的配置呢，我觉得就算是中规中矩吧，比如说这个机械跟液晶的混合仪表盘，还有中控的彩色屏幕、电动调节的后视镜、多功能方向盘、前排的座椅加热，还有一键启动啊、自动大灯、自动雨刷、自动空调，这些我觉得是这个价位车它本来就应该有的配置，没有什么特别突出的表现。
说几个细节，一个就是在前面车顶这个位置，这块有一个单独的 USB 接口，是给行车记录仪准备的，觉得这个小细节设计还是挺好的。再有呢，前排这有两个 USB 的充电接口，除此之外它还有两个12伏的电源接口，这个你在长途出行的过程中，这个扩展电源就非常的方便了。那再往后呢，是一个四驱多路况模式选择的旋钮，这还有下坡辅助啊，上面是一些四驱功能的按键，还有 ESB， 然后还有自动泊车。说到四驱，咱们来简单说一下撼路者的四驱结构吧。首先呢，它是一个全时四驱的结构，并且有分动箱，有低速四驱模式，中间呢是一个多片离合的结构，这个多片离合啊，它是在分动箱内部的，是在负责往前轴输出动力的这个传动轴上的，后桥还有一个机械式的差速锁，就是电控模式的，所以说撼路者这个基本的四驱硬件条件是非常好的。咱们呢接下来看看空间，首先是储物空间，像前排中控台下面有一个比较大的储物盒，比如像放手机还有一些随身的物品之类的都完全没问题。后面呢两个杯架，中央扶手箱这个体积还是比较大的，放个3-4瓶水基本上是没问题的。然后门板上这个储物格也还算比较大。再看乘坐空间，我呢身高是1.78米，前排现在座椅是调到最低的位置，一个比较合适的驾驶位，头部大概1拳多吧，而且呢座椅柔软度也还可以，包括支撑侧向的支撑也非常好，这个越野过程中是比较好的。然后而且呢你看前排呢驾驶位还有副驾驶都有这个扶手，尤其像副驾驶这个越野的过程中可以来固定自己的身体。好，前排的基本情况呢就是这样，咱们看看后排的表现。我们现在来看后排，首先呢撼路者的后排座椅乘坐位置是要比前排略高一点的，也就是所谓的剧院式效果，但是呢后排乘客的头部空间是要受到影响的。你看我在后排头部大概只有3指左右了，但是好在它是有全景天窗的，所以说后排乘客还不至于太压抑。那再看腿部空间，前部是我刚才乘坐的位置，腿部大概现在还有接近2寸的距离，还算是比较宽敞，而且后排的座椅是非常软的，比前排座椅要软了不少，所以乘坐起来舒适性是非常好的。而且你看后排两侧还都有这个扶手，越野的过程中你是后排乘客可以比较方便的来固定自己身体的。那再看后排的配置，它中间是有独立的后排空调的，并且呢后排有单独的220伏电源，还有一个12伏的点烟器插口，我觉得这个就非常方便了。你日常出行的过程中，比如说后排可以用来充一些您的摄像设备啊，比如无人机啊之类的，并且12伏的电源也可以扩展一些 USB 的充电接口。觉得这个撼路者不管是前排还是后排，整车的这个电源外接设备的这个扩展功能是非常全的。那后排中间呢，这个中央扶手只有两个杯架，就没有其他的东西了。扶手呢，戴起来还是比较舒服的，比较软，上面这个皮质。因为我们这是一个7座版本的车型，所以还有第3排的座椅。那我现在是把第二排往前挪，给它挪到后排腿部，第二排腿部大概有1拳的距离。现在我们看看第3排的空间表现怎么样。我现在来到了第3排，腿呢是顶到前排座椅了，头也基本上是顶到车顶。我就感觉现在人是被卡在了第3排这儿，而且第3排座椅这个靠背是非常硬的，而且头枕这块还有一个轮，所以说坐着很硌。舒适性非常不好，所以说我觉得撼路者的第3排如果是城市内10公里以内的这种短途应急还 OK， 但如果是长途的话，第3排座椅这个乘客真的是非常难受，我不建议大家坐第3排。不过有一个好处就是撼路者第3排座椅啊是电动调节的，抬起跟放倒都是电动的，这个还是很方便的。而且呢在使用第3排座椅的情况下，后备箱还有一定的储物能力，可以放一些背包。如果是把第3排座椅放倒，这个后备箱空间还是比较规整的吧，但是高度比较有限，就感觉地板是高度比较高，所以说呢储物能力中规中矩吧。但是如果你把第2排座椅也放倒，整个的这个后备箱扩展的空间就比较大了，而且整个都是纯平的一个地面，所以说如果是两人出行的话，你可以把整个的后排座椅全都放倒当成一个大床来用，这个还是比较实用的。最后呢再说一下动力总成的部分，新款车型用的仍然是 2.0T 加 6AT 的组合，但是发动机参数有一点细微的调整，
最大功率调整到了248马力，最大扭矩360牛米。这个动力对于这个中型 SUV 的车来说啊，这个尺寸已经是相当的充沛了，而且呢，增压发动机在高原上也会有更好的表现。那最重要的是呢，它这台 2.0T 发动机是可以用92号汽油的。那对于硬派越野车来说，经常会出入一些比较偏远的山区，这一点就非常非常友好了。好，以上就是关于新款撼路者一些简单的情况，我们来做一个总结。那撼路者呢，它的四驱硬件条件非常的好，无论是差速锁啊、低速四驱，还是悬挂的高度，都非常的厉害。那动力也非常的强，所以说整个的越野能力是完全没问题的，原厂状态就能完成一个中等难度的越野了。如果稍加改装，比如说换一些泥地胎或者越野轮胎，稍微做一下底盘的升高，换一下前后杠，加个绞盘，完成中重度的越野道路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再有呢，就是大家一定记住了，撼路者买五座的千万别买七座，因为刚才已经看见了，第三排没有任何的实用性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的硬派越野车巡礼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喜欢记得分享哦。